大语文千万字，逐工要跟大家做伙来捌一字，逐工一字，带观众朋友大家做伙来认捌字。啊，若字甲字相斗，就会当斗做一个词。今仔日要甲大家小解这一字，咱做伙来看到这就是词，诗无词第5条。词代表是语言、诗歌、文章或者是戏剧内底的语句。咱讲名词、动词、代词、歌词甲诗词。另外，这个词嘛有讲话意思，像咱讲致词，也有言词。带大家做伙来小解2个词。头一个读做词类，这个意思就是一个语言全部的语词，也有固定的组合。若是有一般的语词，另外还有古语、在地语词、外来语词和国科专业的用词等等。第二个词读做思想，这个意思就是诉讼、小告。咱用一句话来举例，甲这2个词合做伙。譬如讲，伊发表上新的作品是一首情歌，结果词类所牵涉到违反著作权，正做诉讼案件。今仔日小解这一字读做词，提供予大家参考。